9月4号，王一博在微博上发文感谢粉丝，我都不记得的日子，谢谢你们，听你们唱歌的时候我都害羞了，真的再次感谢，还配上了哭泣和拥抱的小表情，看来一博是真的被粉丝感动到了。据悉今天是王一博出道5周年，粉丝宝宝们守候在天天向上录制场外，齐声合唱一博的歌《年少心事》，齐声呐喊下一个5年我们依然，从白天一直应援到晚上。王一博见状不仅给粉丝们点赞比心，还深深地鞠了一躬以表感谢。也许是一博觉得自己内心的情感还没表达足够，所以特意发博来感谢粉丝吧，真是人帅心善的小哥哥。芒果捞新闻祝王一博出道5周年快乐，期待日后给大家带来更多惊喜啦，不倒。